是什么情况？我去，听见声音了吗？哗哗哗哗哗哗哗！哇，关窗户！我去！多大？看这个有多大？哇！天哪！哇！站住，走下去玩，走，走。看它上来！哎呦！哇，你看这个！哇塞！哇！哈哈！傻狗，认真，过来！快点上来，上来！哎呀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去感受了一把，它真的下去，恐不恐怖，班哥？走，班哥再来，走，加油！哎呀，还要下去！哇，看看这个，看向地上这个大风吹着这个冰雹，哇哦！不准上，不准上！哇，这个，这是什么样的天气啊？好恐怖呀！傻狗有没有被打啊？脑壳有没有被打晕？短短5分钟，我们现在这儿已经雨过天晴了。走，地上全是水，来，从这边上去吧，好吧？站着。好了，你就在车上等一下吧。这就是刚刚下的冰雹，真的是豌豆那么大。走了，我们也准备出发。下一站，玉珠峰。这班哥你略显有点潦草呀。它一沾雨就是潦草的。我们前方正在下暴雨，迎接暴雨去。如果我们开得足够快的话，看班哥，看他的脚。他想开窗是吧？给我锁了。你看他当支，他使劲，他要转，你看他，哎，没锁，他关下去了是不是？啊，他关下去了，我现在才锁了。臭狗！哇，好几只藏羚羊，他们要过马路吗？哎，它还掉头了。看白哥这风景看的。我们现在在昆仑山口，离格尔木还有160公里。再往前面走10多公里，我们可以找个地方停车。前面可以看玉珠峰。这是冰雹加雨，路都看不清了。今天的露营点我们找到了，往前走，玉珠峰下边山脚下。哇，这地方真不错啊，风也够大啊，符合我们的停车要求。就是现在还在下雨，我们待会儿再下去。猪猪好严肃呀！他看见外面有小鼠吐了，是吧？直勾勾的盯着。哇，看我们发现了什么？双彩虹。旁边是青藏铁路正在路过。现在雨还没停呢。哇哦！现在雨还没有完全停，我们要看一下这儿平不平，就停在这个小路上。现在玉珠峰上还在下雨，还看不见，待会儿晴开了我们就能看见了。但是我们可以先看会儿彩虹。还有一个家伙在车上呢嘛，是吧？我看看，你在车上乖不乖？啊，乖不乖？插咱嘴头，看，雨已经过去了，在我们正前方。我们现在这是雨过天晴，刚刚还看见彩虹了，一会儿就没了。
我们去看看这个水浑不浑。但是据我所知啊，这下过雨的水肯定是浑的，你接来洗脸都用不了。我们还剩一袋水。你不叫他，他也来了。哎，谁让你来了？他要去掏水了吧？你不要去哦。这水是浑的，看见了吗？我们离得挺远，你看我们在那边，走。后面就是玉珠峰，现在还看不见。我发现每片草原上都有这种鼠兔洞，特别多。哇，看看，玉珠峰已经出来了。我们等待会儿阳光最漂亮的时候下去，录一下视频，下去拍几张照片。我们今天这是豪华雪山房。啊，看得见上面的雪的纹路哎。看一下，刚刚笼罩在玉珠峰上面的云雾已经全部散开了。知道哪个是主峰吗？那这儿最高的这一个，最尖的那一个就是主峰。这属昆仑山脉，是昆仑山脉的东段。玉珠峰呢是昆仑山脉东段的最高峰，海拔好像是6000米出头。太阳在这儿已经被云遮住了，这儿应该就是我们今天能看见的最漂亮的时候了。玉珠峰上面的阳光现在是肉眼可见的在慢慢退去。我们现在离这个山特别近，我刚刚飞无人机看了一下啊，我大概飞到5公里左右的时候，就离那个冰川特别近了。就一会儿的功夫，这个阳光就已经没了。你想不想去登山呀？玉珠峰上面是可以登山的啊，这是作为一个初级的登山去攀登的山峰。对，登山穿个拖鞋特好。就是难度不高的那种登山。这个班主每天找旱獭洞，因为我们西藏的行程问题，所以我们在这一段走得非常慢。我们停车也是找这种没有人的地方。相当于一种自我隔离吧。滴滴过几天就得从西宁回家了，但是现在情况还不确定，因为之前订的车票本来从格尔木走的，好家伙取消了。接下来我们可能去德令哈，然后从德令哈滴滴坐火车到西宁，然后从西宁坐飞机回去。我们这段时间就尽量在没有人的地方。之前还有那个疫情防控的打电话给我们，说给我们登记成那个自我监测。让我们少聚集。我们想想，少聚集最好的办法不就是这样子吗？在一片草原下边，就我们仨。如果我们后面在草原上没有这鼠兔洞了，这家伙的乐趣啊，是不是就没有了？现在起风了，而且这太阳一下去啊，这温度直线下降，有点冷了。现在，走吧，走上车去了，走。走，早上车我煮螺蛳粉给你吃啊。可以，走。